如果你的身体出现这些信号，可能在提示里缺酶了，导致食物不能完全分解，肠道蠕动忽快忽慢。最直接的表现就是打嗝伴肠鸣、放屁加腹泻等消化不良症状。长期不关注，消化功能越来越差，甚至会引发胃病或者内分泌问题。建议你周期性的补充一些消化酶，例如临床常用的消化酶片，里面的脂肪酶、蛋白酶等多种消化酶，帮助你分解多余的食物残渣，缓解消化不良，调理肠胃。选的时候一定要看好国药准字。最后还要规律3餐，别饥一顿饱一顿的，明白了吗？